新闻首先来关心来自嘉义县的运动消息。嘉义县2012阳光嘉义活力路跑活动上好在关富镇的太祖大道台顶场，吸引分家人四县市爱运动人士和大专院校中小学生将近4000人参加，是创开班五年来的最高纪录。一透早，太祖大道是充满朝气，管理团员竟和高中生做伙跳健康操，现场是热闹滚滚。这就是一年一度由管府举办的路走活动现场。由管理团员刘伟丹、明文做伙鸣枪，参加学生是努力向前，以争取好的成绩。伫比赛分组、社会组、各中小团体组、高中大专组和健康休闲组，总共四组。伫路线规划是由太祖大道出发，沿着故宫大道前进，并转弯博学路、信义一路，转来到终点。今年哦，拢总3899个参加，将近4000人哦。啊，其实咱这个路跑哈，最重要的目的就是希望全民运动，大家有健康的身体。我们的教育处每一个月都有不同的活动哦，让全民参加，包括自行车、登山、健行、游泳各种球类哈，适合男女老幼，大家也当参加。健康的身体就是我们国民的竞争力。这项路走活动对2008年举办以来，今年迈入第五年，你参加人数总计3899人，是创历年新高。此外，现场有教育处、德靠自然生态园区、消防局等8个单位设单位来宣导，积极推动全民健康促进的活动。最新新闻，陈凯华、柯耀宏、嘉义县采访报道。